泛函数哈，在 VBA 里面叫 instree 这个函数，OK，那它的那个规则刚好跟 find 颠倒，它是先去哪边找啊，然后找什么，所以先去哪边找呢？我们就是先去帮我在 sales 刮胡哪一列呢？哎，第 i 列，因为那个列它会自动变，会改变的哈。逗点哪一栏？哎，那就是 A 栏，好，帮我在这个里面找找看哦。A 栏里面找，OK 哈，然后记得哦，那个逗点第一个就是他跟他讲啊，我先到这个里面找找看有没有刮胡，来刮胡就前刮胡，OK 好，然后刮胡，记得哦，他有一个前刮胡，也要给个后刮胡，这样的话他会帮我怎么样呢？把找到的结果放在 A 里面，OK，但是特别注意哈。如果呢，他有找到的话，他一样跟 find 一样，就是跟我们讲说啊，在第三个字。可是如果像这个赵大鹏没有的话哦，他会返还不是错误是零，零的话就找不到意思。哎，所以如果是零的话，那意思就是不要去切割那个什么刮胡部分哦。哦，OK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一样需要后刮胡位置，所以 B。哎，所以其实哦，可以这样把这一行哦复制贴上，改成 B 就可以了。那这个 A 跟 B 是自己取的一个变数名称，VBA 里面哈那个变数名称可以自己取名称，好，你只要不要用数字就好了。好，你用 A、用 B、用 I、用 J、用 X、用 Y 都可以。OK 哈，然后呢，我们去找后括号的位置。哎，啊，再来的话，我要切割的结果放。切割到哪里？切割到 B 嘛，哈，所以我这边先把它清除吧。好，这边没有，OK 哈。那清的话就用什么？用 mid，VBA 点，哎，在 Excel 里面有 mid，那在VBA 里面有没有 mid？其实也有，OK 哈，一模一样用法，前刮胡。哎，要切割的字在哪里？啊，在 A 栏，所以一样哈，偷懒一下，把这个把它复制过来，跟他讲说啊。你到 A 栏里面去帮我找一下哦，那个资料。第二个的话，逗点要起，哎，star 哪一个字啦？其实跟刚刚规则一样啊，从哪个字开始？应该什么？A 嘛，A 是找前括号的位置，加一。哎，对，逗点 next 这个是长度几个字的意思啦。OK 哈，所以刚刚 mid 三个一模一样的规则，那应该什么？B 减 a 再减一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记得后刮胡一下。OK，这样子呢就写好了。但是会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如果没有刮胡的话，它是零嘛，那它也是零。那零特别说零加一，这个是一啦。可是如果零减零再减一，变负一，负一个次。哎，那不对啊！所以你会发现，如果我现在执行的话，它一定会卡住，跟你讲说，哎，错误了，这一行错了。他说呼，哎，什么程序呼叫引数，其实就引数不正确，意思说这边不能给我负的长度，没有说哦，你负一个字，那这种东西吧。所以他跟你讲，哦，错了。所以怎么办呢？特别注意，我刚刚讲过哦，如果 A 或 B 等于零的话。那就跳过，不要执行。其实就有点像那个 if a 啦，可是在 VBA 里面哈，它没有 if a 这种东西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哎，特别注意哦，你可能要再多学一个，在 VBA 里面哈，最重要的这个除了回圈之外哈，另外还有一个是逻辑判断。哎，逻辑哦要判断一下，所以在 A 跟 B 的下面写一个 if，如果什么呢？如果 A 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是要去切割的话，那当然如果等于零的话，如果等于零切就会错嘛，对，所以要把它改成什么？当它不等于零哦，不等于的话，特别是哦，VBA 的不等于是小于加大于，这个叫不等于哦。OK，如果 A 它不等于零或 B 不等于零啊，不过其实用一个 A 就代表就可以了哈，then 然后打一个 then 这个固定用法。if 后面加一个逻辑，再加一个然后，好，
然后之后的话呢，请你注意哦，我这个地方一样把它按一个 tab， 让它下一些。然后我就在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有 if 哈，习惯上都会有 end if， end if 就是结束这个逻辑的判断。也这个意思说，如果它不等于0的时候，那我才去做这件事情。那意思说等于0它就跳过了。OK， 应该可以看懂这，这有点像一个闸门。哎，你是0吗？啊，你过，你就不能进去了。你不是0，那你可以进去了。OK， 所以 if 哈，有点像是一个那个闸门啊。你 OK， 所以还蛮重要的，工作里面还蛮多要做逻辑判断的，那就可以用这一招。那这种逻辑判断现在还是最简单的，叫一重的，就是 true 跟 false 而已啦。OK， 啊，如果未来还有两重、还有三重、四重、多重、更多的逻辑判断的话，哎，那怎么写？就是我们下一个礼拜要讲的。OK 哈，所以按部就班啊，我们也不要一下跳太高。但是如果你都熟悉这些规则的话，以后工作上只要遇到状况，你就把这个程式写出来就 OK 了。好，写完喽。写完之后，因为这边有错，对不对？请你把它停下。所以未来如果你看到黄色的哈，有个箭头停止在这里啊。好，停止之后要让它重跑，对不对？重新再跑一次，只要没写错了，执行看看会不会 OK 呢？一次成功了。好，程式写完了，就是这样而已。好，应该可以看懂我的意思吧？哈，所以程式真的不多。那但是其实很多都是可以理解的哈。所以基本上呢，这个 VBA。主要就是把刚刚的那个 find 转换一下，找前刮弧，我们把 find 改成 E3 啊，这两个位置颠倒一下，好、哦，放在 A， 所以它如果是这个的话是3啊，这个 B 的话是9，但是如果这个的话是0，如果是不等于0的话，特别重要关键的地方是不等于0的时候，我才去做 meet 的切割，切割之后才，但是如果等于0，它就怎样跳过了，它就什么事都不发生了。哎，其实跟那个 if air 还蛮有点像哈、哦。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刮弧自串的三个按钮的部分，请各位自己做啊，因为这个前面讲过了。好，所以一丢公式，二清除，三丢这个最后的结果。啊，再来的话，各位想想看呢，哎，如果说我今天呢要再把它改成什么，改成叫做 function， 叫刮弧自串函数好了。我不要用按钮的哦，我要什么？你要给我一个资料，那我给你，你有刮弧，我就帮你把刮弧里面的东西切割放进来。哎，那要怎么做？自定函数哦，想想看吧。好、哦，看看，如果你可以自己想出来，那表示你应该越来越接近好、哦、我们 VBA 的那个学习了。因为其实很多东西真的啦，像这种东西哦，不是要叫你背起来。而是叫你真的用理解，像我写程式都从来没用背，就是很天然的、很自然的，反正看到问题你就照着那个逻辑啊，所以我只要知道逻辑，程式都写出来了。好，所以真的不需要背，好，了解一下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啊。然后除了要很熟悉这些规则之外啊，再来就要熟练了啊。如果你刚开始还不熟练没关系，你就先用云端上面的啊。怕打错的话，你先用贴好了，那贴了之后再把关键的地方拿来改一改，因为这东西真的蛮需要一点时间，因为我发现有些知识好的，大概到期末应该慢慢就会很进入状况，那知识稍微可能没那么好的，大概也在期末之后，课程结束之后回去再练习，多练习个几遍，慢慢越来越有一些感觉了，甚至有一些同学啊，进入状况之后的话，工作效率也提高了，反而更有信心，甚至还问我说，那个老师有没有更多其他的这种更难的课程，他想要挑战一下，那表示他应该已经进入状况了，OK， 那请各位试一下，把那个刚刚讲到的这个部分哦，再实做看看，如果做完那个。Sub 之后再想想看 function， 哎 ，function 怎么做